生日不断延长，囤货物资早就不够。每天睁开眼睛，上海民众最怕就是没饭吃。虽然能上网订菜，但根本抢不到。因为他们运力有限的关系，所以之前的话就是每天设定早上六点或者六点半，然后早上八点来开放订单。那基本上那个就是一瞬间就会抢光的。我们自己亲自测试的结果，就是连续三天四天早定了闹钟起来抢菜就是失败。就在昨天，我们团购的水还有可乐，大概经过三五天的一个努力之下，终于到了我们家里。准时蹲点也抢不到菜，民众开始自力救济，开团购。对应不同供应商有各式各样的群组，牛奶、面包还有水果，社区团购成了疫情封控下上海人买菜的解方。像我们小区可能现在有十几个团长，就是一个人负责一到两单，去群里面发起团购接龙，来收钱跟统计大家的购买意向。那到钱之后，我们就把这个钱交给供应商，让他来告诉我们什么时候送到。所谓的社区团购，简单来说就是社区统一采购，定点配送。社区内有团长发起团购，居民透过群组下单，供应商统一安排送货，解决封城管制下最后一里的配送难题。十六号楼五份，楼栋清单你有吗？有。好的，二十六号，七份。团购物资经过消毒后，再由穿着防护衣的志工分送到民众家门口。但对高龄独居长者来说，严格防疫措施下又该怎么办？解放日还看不到尽头，吃的、喝的、用的都面临短缺危机，不满情绪充斥在网络世界，抱怨买菜难、菜价高，团购突然不送，存粮已经快吃光。上海突袭式封城让民怨沸腾，中国政法大学副教授肖汉发文抗议当局是在制造灾难，但文章一出很快就被删除，网络上类似的谴责声音下场也都是遭到封杀。中国对于舆论上的控制一定存在，尤其这个疫情对于整个社会造成的一些影响，或是危及到中共政权的稳定，这当然会是中共会最在意的地方。虽然跟有关当局的这个政策可能不尽相符，但是它可能还是会出现一下，让大家有稍微能够有看，或是说有一些联系到讨论到的状况，但是它不会持续的在那边，因为这个我想这个中共当局现在也是在看疫情的演变，来才能够决定说它现在对于网络上面的空间的松或者是紧。上海疫情还在高峰，连续四天单日新增新冠感染超过两万例，又一次启动2500万人的全市核酸筛查，要揪出阳性确诊。北京坚持动态清零总方针，不犹豫，不动摇。如果说现在大胆的就朝向这一个放弃动态清零，那可能也真的是会危害到中国的这个维稳的目标。那毕竟现在疫情的升温呢，对于这一个中国的共产党的对于国家治理的能力呢，会是一个威信上面很大的打击。那所以我想现在呢，在短时之间呢，可能我们很难看到中国马上的就宣布就是放弃动态清零。上海清零不只是工位、经济和政治问题，学者分析更是意识形态跟价值问题。对中共来说，要证明制度优越，并对此前所谓的防疫成就深感自豪。中国他本来一直在认知在自己的疫苗上，他认为那是一个所谓的很重要的一个宣传的工具。那另外的，其实我们看得出来，习近平在前年就开始对内来宣传所谓的中国所有的事物必须要自主自给的能力，所以看得出来，其实这个部分是存在的意识形态的差别。也就是说，北京在看待上海的一个防疫工作或者是疫情的扩散，他把它视为是很重要的跟西方之间的所谓的制度之争。上海封控从一刀一刀切，再到一刀切，衍生的乱象，终究还是百姓承担一切。经新闻黄和婷、梅志全采访报道。